灯好亮。今天在爱河有很多灯。油箱油箱滑掉，今天的夜骑呢，兔兔跟一些，我是游侠，谢谢收看今天的游侠油箱滑掉。今天在爱河有很多灯展，我们专程来拍，因为大部分都是相片，希望大家好好的看，就这样子喽，拜拜。你好，我是游侠，谢谢收看今天的游侠油箱滑跳。今天的夜骑呢，原本要去小港，大家提议要去爱河看小水濑、兔兔跟一些爱河今天的最近的灯，花灯，那我们就过去了，看起来非常漂亮。我们今天拍的都是照片，迅速的弄给大家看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我是游侠，下次收看我的游侠油箱滑跳，拜拜。游侠黄文贤，我是高雄人，我爱高雄啊，有机会来高雄佚佗哦。